馒头，好吃的馒头诶，包子诶，热腾腾的包子哦。唉，阿赌博，我给你买一个包子。小朋友，算你实话，爱的包子不得了呢。哎，年纪一大就是这样的。哈啾！哎，小朋友，你说你要几个包子啊？阿赌博，咳嗽打喷嚏要捂起嘴来，然后说对不起。你就是这样，所以才没有人敢买你的包子啊！